学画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一起画寻找鸡妈妈。袋鼠妈妈和袋鼠宝宝发现了一只小鸡和鸡蛋，但是鸡妈妈却不知去哪里了。现在他们正在寻找鸡妈妈呢。袋鼠妈妈大大的脑袋，圆圆的大眼睛，小鼻子，弯弯的嘴巴。我们在袋鼠妈妈的头上画出卷卷的头发，细细长长的脖子。她穿了一件非常漂亮的外衣，在外衣上面我们画出花边，画出她的手，一只手扶着袋子里的小鸡宝宝，一只手在想鸡妈妈会去哪里了呢。我们把袋鼠妈妈肚子画得胖一些，肚子上有一个大口袋，口袋里装着鸡宝宝。袋鼠宝宝很可爱，她手里拿着大鸡蛋。袋鼠宝宝的两只大眼睛，黑黑的小鼻子，弯弯的嘴巴，长耳朵。我们在她的头顶画出一顶小帽子，她和妈妈长得很像，细长的脖子，大大的肚子。她的手里抱着一个大鸡蛋，她是一只袋鼠，她的肚皮上同样有大口袋。她很活泼，一只脚站着，一只脚伸起来。接着我们画出地面，在她的身后有茂密的树丛，袋鼠妈妈旁边我们画上一棵大树，天空中我们画出白云，在地面上我们添出小草和花朵。现在我们给袋鼠妈妈和她的宝宝涂上颜色吧。我们用肉粉色涂出她的头，细细长长的脖子，她的手臂，她的腿，别忘记她的尾巴，我们都用肉粉色涂好。我们用蓝色把它们的眼睛勾上一圈。袋鼠妈妈穿着一件红色的外衣，红色的鞋子，橙色的花边，橙色的大口袋。小鸡宝宝我们用黄色把它的身体涂好。我们用黄色涂出袋鼠宝宝的衣服，黄色的鞋子，粉色的口袋，粉色的小帽子。手里的鸡蛋我们用浅黄色涂好。我们用绿色涂出草地，加上一些浅绿色，黄绿色的小草，后面的树丛我们用黄绿色涂好。我们用深绿色画出一些树枝，接下来我们用棕色涂出树干，用深棕色在树干上添出花纹，绿色的叶子，红色的小花。天空我们用浅蓝色涂出。袋鼠妈妈和宝宝一起寻找鸡妈妈，我们就完成了。这是贝尔的世界，喜欢我就订阅关注我哟。